你这次为什么来啊？就是因为他分手我，所以我想分手。啊，分手就分了呗，怎么就分不掉呢？每次分手他就去求我，我心一软。我就只要他一求你，你就会心软是吧？那你好不好奇你为什么心软啊？我也不知道，我不知道哈。你同学知道你这些恋情吗？我同学知道，其实他们也劝我。劝你什么？我跟他可能不适合结婚。你家里人见过他吗？没见过，但是之前有一次以朋友的身份见过。哦，你父母对他什么印象？没有什么印象，因为他的这些事情我父母也不知道。哦，你也没说过是吧？不敢说。啊，所以你今天来的目的是？我想跟他分手。是真想分手，还是说想听听我这手要不要分，是介于哪一种？别人都说我跟他不合适，可是我又分不掉。我觉得感情这个东西，只能说爱不爱，不能说合不合适吧。哦，我只能说爱不爱，不能说合不合适。我也不知道我自己的那些。他对你好吗？其实有一些偶尔的小细节也能。偶尔的小细节好，大方向呢？大方向的话，就平时比较照顾我。你挺享受他的照顾的是吧？嗯。到底应该怎么办？这段感情应该怎么走呢？听听老师们的意见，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先来跟女生说哈，有两个成语，自作自受、咎由自取。这两个成语，如果你还要是坚持你现在这样的一个状态的话，这两个成语将会成为你日后的一个后果。就所有的后果和结果都是你今天所做的决定得来的。你太容易哄骗了，你知道三天一小谎，五天一大谎，他已经撒谎成性了，你还能原谅他，还能接受他，还能跟他在一起。我跟你说一个非常可怕的事儿，他对自己的婚史都能隐瞒。你知道他有没有孩子呀？如果他有一天突然告诉你说我有一孩子，你没问我呀，所以我没跟你说呀，怎么办？你能承受得起这个后果吗？所以所有的一切都是你对自己没有一个非常严格的底线。千万不要做那种可怜之人必有可恨之处的人，千万不要，否则的话到最后大家不会同情你的，会觉得所有的一切都是你自己创造的条件，会觉得你现在的纵容就是为你日后的痛苦在挖掘坟墓。知道了。对男生，就在你身上，我突然想到一个问题，就是说大家现在说微信是一个特别神奇的地方，它里面可以看到一个人的动态，然后也可以偷窥一个人的隐私，甚至还可能有很多的秘密存在。一个男生就说最基本的一点，对自己的女朋友屏蔽朋友圈这件事儿，就足以证明这个男生有多渣，其他的话就不说了。谢谢。好，谢谢沙老师。来，郭老师，你所有的所谓的跟他的爱，对他的原谅、感动和你心软，都是基于情绪的。你在他身边有安全感吗？没有。你为什么会爱上一个没有安全感的人呢？你会嫁给一个没有安全感的人吗？不会。对，你说是不会，但你明明知道你不会嫁给这样一个人，为什么又会原谅他继续跟他恋爱呢？因为你控制不了自己，这就是情绪。一个人没有管理自己情绪的能力，所以会到你现在这个状态。就我们有时候会很奇怪，就底线是经常被突破，然后一次一次被突破后又重新形成了。为什么你的底线一直后退呢？一开始的时候他只是骗你去吃去和朋友吃喝玩乐你就受不了了，到后来你发现他有前妻你都能原谅他，你有没有发现你的底线在一旦一度的被突破？如果你再这样下去，有孩子这件事情你照样会被他哄回来，这还是在婚前呢。姑娘，你可能没有经历过很多的事情，所以你会觉得他对你的那些感动啊，很感人啊，那些东西叫好。什么是好？好的前提是什么？好的前提是真诚嘛。没有真诚这个前提的好叫好吗？它叫哄骗。什么是哄？让你的情绪达到高潮，这叫哄。什么叫骗？为了达到自己的目的不惜让你受伤，这叫骗。
这就是哄骗两个字的来源。你一直处于他的哄骗之中，认为自己爱上他，或者认为自己是一个爱情。如果一段爱情没有真诚为前提，没有诚实为前提，所有一切的真相都要靠你自己去发掘的话，那我认为你是在看一出美剧，你不叫谈恋爱，你叫爱情谍战片啊。连身边的那个人都不能相信的时候，你还能相信什么？这个人是你不能相信，没有安全感的，你要让这个人在你身边躺一辈子，就是因为他能偶尔让你开心。至于男生，我只是想奉劝你一句，靠骗这件事情能够一时成功，以后你会摔很大很大的跟头的。一个人想要让自己的生活过得真的好，前提永远是真诚，靠骗是没有办法让你好好的度过一生的。好，就这样。好，谢谢陆琪老师。